稍早结束的 NBA 西部季后赛首轮 G1， 快船109比97战胜独行侠。回顾本场比赛，快船之所以能够在揭幕战中就占据上风，很大程度上要归功于他们开局打得格外出色。全队球员整体手感十分火热，从内线到外线，从三分线到罚球线，无一幸免于这股热浪的冲击。而且就连主力核心哈登也在这一役中展现了极强的进攻冲击力，踏上了进攻模式，时不时就能贡献出一记让现场球迷为之疯狂的扣篮或是三分球。除了单兵作战出色之外，从战术部署的角度来看，快船今天之所以能够将独行侠防的猝不及防，离不开他们内外开花的攻击模式。内线祖巴茨状态回勇，在内线立足稳扎稳打，外线哈登、乔治等人则是不断地撕扯对手的防线，疲于奔命。面对如此多管齐下的攻势，即便独行侠阵中也拥有克莱伯、加福德等内线豪将，仍然无法遏制快船的进攻热潮。再加上快船这一场的防守确实做得相当出色，全方位的优势造就了他们在揭幕战的开门红。而这其中，我们不得不提到快船的首发中锋祖巴茨。在过去的一段时间里，祖巴茨一直处在低迷状态，屡战屡败屡伤心。但就在这一场对阵独行侠的硬仗中，祖巴茨终于迎来了自己的复苏。当独行侠升级内外线，东契奇军训祖巴茨已经不是牛船大战唯一的看点。2021年的季后赛首轮，独行侠在客场2比0领先的大好形势下，遭遇快船的4比3大逆转。当时那支独行侠说白了就是东契奇拥有无限开火权的一个人的球队，而这其实也正是独行侠被逆转的原因。东契奇和独行侠管理层在连续2个赛季被快船淘汰之后，终于明白一个人力量的局限性。本赛季的独行侠，欧文、莱弗利、华盛顿和加福德的连续到来，使他们变成了一个打法立体的球队。虽然东契奇和欧文2个外线依旧是最主要的得分点，但是内线的牵制使东欧组合受到的压力降低一半甚至更多。3年前的快船任由东契奇军训祖巴茨连续发生的原因，就是简单的对于独行侠的藐视。而现在，当能够军训祖巴茨的人变成至少2个，快船如果再落后手，他们基本上就会提前失去扳回的可能。祖巴茨的放飞自我，让独行侠内线一泻千里。面对这样一支被认为内线极其出色的独行侠队伍，祖巴茨这一次终于发挥出了自己的实力。他利用自己在内线的体格和力量优势，不断地对独行侠的内线群发起冲击。比赛中，独行侠首发中锋加福德只是出战13分钟，4次出手仅1球命中，拿下3分。克莱伯虽然出场时间长达28分钟，但是10次出手只有1球命中，拿到3分3个篮板。莱弗利19分钟出战，3次出手只命中1球，得到3分4个篮板。3名独行侠内线球员场上总共只得到了区9分，而相比之下，祖巴茨单枪匹马就贡献了20分，1人的进攻产能就已经超过了独行侠整个内线群的总和。如此直观的数据对比，足以说明祖巴茨在内线上对独行侠防线造成了多么巨大的冲击和破坏。作为一名防守内线的顶梁柱，祖巴茨在这一场比赛中终于迎来了自己的爆发，将独行侠阵中那支被认为是豪华内线群彻底摧垮。比赛一开场，祖巴茨便利用自己的尺寸优势连续生吃加福德。首节战罢，快船34比22领先。快船领先的原因就是祖巴茨一个人打爆加福德和莱弗利。而哈登开局的3分球3中3，一方面是因为小卡的缺阵，让哈登不得不进行更多的个人进攻选择，另一方面更重要的就是祖巴茨的失控，使独行侠的防线在收缩之后露出了大量空位。半场过后，快船56比30遥遥领先，祖巴茨得到12分10篮板，加福德更是在鼻青脸肿之后直接被打回更衣室。祖尼尔今天扬眉吐气，畅快淋漓。本赛季的附加赛和季后赛，一个最明显的特征就是拥有强内线的球队更容易赢球，哪怕在这个小球时代，内线也依旧是决定性的。篮球毕竟是一项常人的运动。从3年前的军训祖巴茨到3年后的祖巴茨放飞自我，一方面说明独行侠内线的吨位依旧不够，另一方面说明的
则是以跑轰勇士为代表的弱化大中锋的时代结束了。赛后，祖巴茨也谈到了自己本场比赛的表现。他首先表示，自己在内线低位的信心是满满的，觉得自己在那个位置上是可以单打任何人的。作为一名传统的内线中锋，祖巴茨深知自己在那个领域的力量是无人能及的。而快船作为一支总体上更倾向于外线运作的球队，祖巴茨也深知自己需要在防守端扮演领袖的角色，用自己的内线预算为球队遮风挡雨，维系住球队防守的骨架。接下来，祖巴茨还特别感谢了队友哈登和乔治。他说，这2名球队的核心球星在过去的时间里一直在不断的鼓励、相信和鞭策着自己，让自己在比赛中打得愈发主动、积极和有侵略性。我们从祖巴茨的这番话里也能够感受到，在这个集训营般严格的快船球队氛围中，每一名球员都深知要为胜利而努力奋斗，而哈登和乔治作为球队的领军人物，以身作则，身教重于言教，用实际行动来激励和带动着整个团队，共同为总冠军而战。最后，祖巴茨还特地对哈登的表现给予了高度赞誉。他直言不讳地表示，哈登是当今世界上最伟大的得分手之一，每一场比赛，哈登都能有这样的出色发挥。哈登虽然在快船阵中的位置和角色与在另外球队时略有不同，但全队每个人都了解哈登的实力，也对他的表现无比期待。这番话不但褒奖了哈登本场的出色发挥，更是高度肯定了哈登在整个职业生涯中的杰出成就。在本场对阵独行侠的比赛中，哈登全场出战34分钟，18投11中，3分球5投2中，并且还有6次罚球4次命中，最终拿下28分2个篮板和8次助攻，外加2次盖帽的骄人数据。此外，因为膝盖伤情，小卡本场依旧伤停，而且下一场依旧未知。小卡的伤停让卢指导欲语泪先流，因为一到季后赛就发生的春天的故事以及续集带来的不仅仅是排兵布阵的捉襟见肘，还有在系列的拆东墙补西墙之后必然的大概率伤病传染。如果卡焦再次接班连坐伤病席，那快船注定会是再一度的蹉跎。今天科菲替补小卡首发出场，虽然科菲的故事很励志，本赛季的表现也很神勇，但小卡防守端的作用，科菲完全无法取代。这其实才是小卡在快船最被低估的价值，几乎唯一能够从1防到5的4号位，相比另一个人选杜兰特，小卡的防守要高招层次。而本场正是凭借着哈登的出色发挥，快船在小卡缺阵的情况下，依然有一名得分机器在外线发力，为球队打开了局面。即使没有小卡，哈登带着队伍重新玩起了经典的挡拆战术，让丙皇也活跃起来，他自己也更有攻击性，早早进入状态，对后面的比赛太有利了。哈登为祖巴茨的注入了信心与活力。当快船的内线如此坚不可摧时，他们晋级之路的荆棘仿佛被巧妙地拨开了，一切变得轻而易举。独行侠半场只得30分，快船凭借的依旧是自己强大的外线防守。但是独行侠进攻端的问题依旧是在东欧之外的无人战出。3节过后，虽然分差缩小到23分，但是悬念已经结束，独行侠第4节的追分不过是事关尊严的困兽犹斗。今天的比赛让人不由得想到2年前抢七大战，独行侠3节92比50的打花太阳。独行侠的身份转变让人感叹时过境迁。场下的基德和库班全部呆若木鸡，注定了独行侠的变革依旧是行百里者半九十的刚刚开始。哈登28分8助攻，3分球11中6，半个火箭灯回归。祖巴茨20分15篮板，生涯最嗨一战，今天过年。欧文31分，上半场不兴奋，依旧没有从斋月走出。东契奇33分13篮板，但是效率惨不忍睹。加福德和莱弗利和砍6分，全部需要新的心理建设。本场比赛的完败使独行侠的未来已经完全被看衰，因为他们升级后的内线已经完全无法适应季后赛级别的强度。更重要的是，以独行侠的阵容，一切完全是无解的。而对于快船来说，首轮没有遇到苦手鹈鹕，已经算是快船的福气。今天遇到缺乏大中锋的独行侠，更是快船的福上加福。而快船更大的福气，
则是他们半决赛的潜在对手雷霆鹈鹕们，要么是没有内线，要么是伤病减员，快船打进西决的概率已经大大增加。但是面对拥有真正优质大中锋的掘金森林狼，祖巴茨的镜子就是今天的加福德，在约基奇和双塔面前，他就是真正的虾米。好了，以上就是本期视频的所有内容了，不知道你看完之后有何见解？欢迎在下面的评论区留言告诉我们。如果您喜欢本期视频的话，欢迎点赞加订阅或者分享给身边的朋友。感谢您的收看，我们下期再见。